近年来，广州城中村的电费问题备受关注。尽管水电费已经下调至每吨仅5元，每度仅1.5元，但仍有不少城中村居民面临着高昂的电费压力。有人戏称这些居民为电费刺客，因为他们在城中村里只点亮一盏灯，使用一个冰箱，却需要支付高达1085元的电费。据了解，造成这一现象的原因主要有2个方面。首先，部分房东通过收取各种费用的方式来弥补电费下调所带来的差额，管理费、公摊费、损耗费以及加租等形式的费用，让居民们无法避免地承担了更高的电费负担。这种行为不仅增加了居民的生活开支，也严重侵犯了他们的权益。其次，当前民生水电难以实现，尽管政府下调了水电费价格，但由于各种原因，城中村的居民并未真正受益。供电设施老旧、线路老化等问题导致电费计量不准确，使居民们在实际用电量上受到了误差的影响。同时，城中村居住环境复杂，电表普遍被篡改，偷电现象也屡见不鲜。这些问题导致居民无法享受到水电价格下调的实惠。以一盏灯和一个冰箱为例，1085元的电费确实令人匪夷所思。在这个数字背后，隐藏着城中村居民面临的艰难处境和深层次的问题。政府应加大力度，对城中村供电设施进行维修和升级，确保计量准确，防止偷电行为的发生。同时，应加强对房东收取额外费用的监管，确保居民合法权益的保护和实现。此外，政府还应加强对城中村居民的教育宣传工作，提高他们的用电意识和安全意识。通过培养节约用电的习惯，减少不必要的浪费，居民们能够进一步减轻自己的电费负担。总之，广州城中村的电费刺客问题凸显了当前民生水电难实现的困境。政府、居民和房东应共同努力，通过加强设施维修、监管措施的完善以及宣传教育工作的加强，解决这一问题，为城中村居民创造良好的生活环境和可承受的电费压力。只有这样，城中村居民才能够真正享受到水电价格下调的实惠，实现普惠民生的目标。